他喜欢随意，我也懒得改。我们互怼互骂，说对方太怪。并肩荡气，一直发呆。混成习惯，其实全都明白。后来我成了赋能的他，常在碰到乱，赢了笑，输了摔，输掉最云端，全都明白。有出现，但人最好，有时他总第一个到，我装作没看见，其实早就被照亮。和你的手就把我说服，我心跳必须要二点，想说点什么却被看上眼前。真兄弟不用解释，谁先开玩笑谁就是掩饰，中不掩不住的真正台词，我们在互怼中保持相似。真兄弟不要解释，像榜样的默契形式，笑到最后那一刻也不知道谁先开始。后来我遇见了他，一个他妈世界都漂亮的玩家，我以为他就他，于是拼命的聊起刷存在，可他们的气氛像掉帧的画面，我忙得要命，却越跑越乱。他带着气呢，我还以为我有多重要，直到绿绿的你问我的心为最近怪怪的，我想想没回答。是生命比 GM 还乱，那一刻我知道有人要卡关了。我开始害怕开麦跑，都属于就漏选，操到了天设定要怎么办？最后一条是个烂已经完了，我点了手术床，然后再重启。他问我还在帮他追他，直到他说出真相，原来喜欢的是我。那一瞬间，世界像崩了，我终于明白，自己当的不是了解，是生命。真兄弟不用解释，谁先开玩笑谁就是掩饰，中不掩不住的真正台词，我在做事做慢慢忘词，兄弟是不经的事，只是像榜样的默契的形式，我们都在开玩笑的，谁又真的没动过心思？我坐在基地的篝火旁，看着他笑着说，不是，我哥们儿没了。